为什么圣诞节会吃火锅？在愉快的火锅之后，抽奖仪式，我们交换礼物要开始了。我来抽了，我先来。哎，别抽，有没有双标？哦，抽好，我先不打开。不是，你要打开，你要打开吗？万一抽到自己的话，你要放回去啊。我是9号，哎，这个是6还是9啊？这个是9对吧？九是你自己吗？不是，好，完了，懂没有？来，我抽一下吧，我抽吧。先抽好才在最后一起打吗？对。我看一下我抽多少钱啊？哎，如果抽到自己的是要放回去，我应该是放我抽到自己的。OK， 我抽到别人的了，因为我三个礼物啊。啊，第一个不要不要，真的，第一个是漂亮跟实用，第二个是有趣跟好玩，然后第三个是有趣跟实用，都想要。你快，你要选啊！我现在就选吧。我考虑一下，谁拿到一号的？什么郭路达之类的？不过这个真的好重啊！什么？书吗？那真的很好看。它是书吗？对。它好像是什么？再选一下，魔少女《清明上河图》密码，今年刚刚才出的哦。然后这个还是作者签名，范璐一脸不感兴趣。我的，这是我送的。哇，你准了！这个一共有两个家里有他们，然后就抽到了，好棒哦！这是一个，马超家里也有吗？对，马超家里也有。我有图片，我给我的一。哦，不是一款吗？不是一款，很好。你为什么要买这个啊？因为它正好在200块钱以内。对，比我那个高级。我们那个没有底座的，1.8升的。然后上面的锅都是可以拿下来的，对，带蒸笼的。3号是我。这是谁送的？我的，应该是脑门锅的。我很精致。哦，是杯子吗？哦，这种杯子我最喜欢。如果倒上牛奶的话，就是这个样子，也是只猫。哦，这个是不是那个？很适合求解，是不是那个类似于猫爪杯？对，下一个4号。4号。什么？这是个？感觉很好，像少女机，感觉很了不起，很了不起。是什么？夹娃娃机吗？是夹娃娃机吧？ 哇，是个夹娃娃机啊！我跟你说，达达一定超喜欢。我觉得我赢了，真的。这是什么？是保险浴巾，我很喜欢这个，很喜欢这个，很好啊。现在多少钱？我才赢了，500多，还好啊，6号。哦，球姐的这个绝对，你脑门哥，这就李小琪，怀疑吧？这个不是好东西。球姐，这个真的很危险。你把它打开来，你知道吗？风琴是环保式家具。哦，家具哇，它是纸，然后它拉开来是一卷，然后是个凳子。哦，我知道那个，我知道那个很好，那个很好。哎，它有图吗？那款那个。这个哈，哦，哇，球姐，哇，这个好，球姐是会生活，哎，这是中国国家博物馆，就我送你的是大英博物馆，哇，要开始了，我你要不要先揭晓杯子？你先开这个吧，你先开这个吧，我就会被吐槽，肯定会被吐槽，你要不要换杯子？哎呀，现在还来得及，开吧。我看到这个封面，我都已经觉得有点奇怪。啥呀？我知道你好奇心。这是啥呀？这可以干嘛？抽纸吗？抽纸？看到过他这个抽纸架。哪里有趣？这个好像90多吧，80。这个是相对来，其实我觉得比我想象的好。是吗？真的。他很可爱啊。我觉得还可以。太可怜了，能不能再送他一个杯子？你要杯子吗？我们要看杯子，你可以换了。你可以把杯子打开看一眼，说不定杯子更好。对，杯子是真的更好，杯子非常好。我很好奇那个附赠的东西。自带一个吸管呗？不是，不加热。它是可尔必斯的杯子，就是日本的。果然是勺哎！然后真的送了一个勺，它是两层的吗？然后它是
专门你就是你放浓缩液，它有个标刻度，这里，然后加水加到这里，就是它在雪尔必斯的配比。这个不行。哎，这个很贵，这是日本代购哎。我的妈呀！你们真的很，你们真的很不懂这个东西。我跟你说，你这个我喝可尔必斯会觉得少，我就要倒好多次。不是你倒很多的话，就喝太多。可尔必斯就是瓶子喝就好了呀，不是那个浓缩液，就是那种兑。不要管它了，刚就拿这个。你就那个开吗？要你们想看吗？就是那个三个，你开了两个。对。但是这个就是玩具哎，但是我们现在可以玩了，如果你们想玩的话。不想玩，你有看一看。它是一个。没电饭煲。这很没底气，他是不是因为你每个都还给你解压玩具，就是聚会的时候可以玩的玩具，什么东西？什么那个吗？就按牙齿的那个，是不是？对，海盗的那个，对，那个别拆了，不用拆了。它是一个巴斯光年的海盗桶，好实用。你直接打开就可以用了。这是你当面具还是什么的？很实用，你想要放在家里。一会儿请大家都抽一张，可以吗？不要客气。哇，爱杰哥，哇，你这个纸好好看啊！这纸很贵，这纸35一张，不要算了。等一下，好好等一下。就这个东西，目前我觉得可能全场最瞎的。你要放心吗？你要，但是它很有哲学性。不是，就算你都开了，它还是全场最瞎的。我觉得没有，我是听爱姐说这个之后，我觉得我有底气了。它一直这样，就告诉你混的。就每天就是让你动动脑筋，我思考。对，原来我觉得慢。对呀，你长长心嘛。动动脑子就好。对，到来了啊。这哎，这个这个就是斯金色送的吗？哦，你俩也是不换，你俩也不换，不换。这个很好，看看这个随身携带，每人都需要。我们来听听看。玩个三五年，打开发现是个玩个三五年，对。怎么还有这么多？它是一个口琴。你要带它去干嘛？对你很精致，兜里就好了呀，很精致。这个倒是带，你吹一下，响一下。不会啊？谁小吹口琴？你会吹口琴？会一点，但我完全想不起来怎么吹。这个跟去年的文豪四宝，你试一下，你觉得？这个好，这个小比较好处理。文豪四宝那个太大。你试一下吹口琴。你为什么要送口琴啊？就是陶冶情操，舒缓心情。不是，你送人口琴可以看那个爱因斯坦，你找到吗？因为可能你会是全场最对这个东西没有兴趣的一个人。除了我以外的所有人，你是最不像是会对这种东西感兴趣的人，打死也不会。它看来很实用，它是个天地盖的盒子，我前面拿的时候感受到了。送辣椒酱吗？我要被笑话了，我要被笑话，有一部分会被嘲笑的。嗯，香薰哦，香薰蜡烛吧？不是，是个杯子啊，茶叶，是杯子跟杯子，茶叶跟。怎么你知道杯子？是因为你知道它有一个杯子。不是因为那个不是普通的一点味道都没有的茶，是甜的白桃的茶。白桃可以啊，我也喜欢啊。我一会儿这杯子老好看了，杯子好棒哦，抽到了有盖子的杯子。我的这个没有内部包装哦，它就是他可能会非常喜欢，也可能会非常不喜欢。真喜欢一个小无人机，无人机，它是一台无人机，可以飞吗？可以飞。这个很棒。带上头吗？不带上头。啊，不带摄像头，不带摄像头，那它的意义是什么？就哦，遥控飞机。哦，那叫什么无人机？对呀，那就是遥控飞机啊。哇，好棒哦！但是没有摄像头哎。静观的这个包装我很喜欢。哎呦，对，静观说这个东西适合想活下去的人用。对，啊，感觉像个啊，太真实。没有，静观买这很贵的，196。他说199啊？对，爱因斯坦也很贵呢。是抗雾霾喷雾。哦，这很棒，很实用，很适合在北京，很适合送给北京人。对。所以。
我们再说一下每个人拿到了什么东西吧。口琴，那个擦脸擦身的毛巾，浴巾，对的毛巾。无法描述的东西，对，没错，就纸巾筒嘛。爱因斯坦，我是一套书，写迷了。我是十八指 ，OK， 那个做抗雾霾喷雾。秋姐是什么？大英博物馆的杯子。OK， 我收到是。就是杯子，还有重点不是杯子啊。OK， 白桃味的茶叶，全场最佳娃娃机，小熊的煮锅，还有没有是那国的无人机。哎，大家前缀很棒哎。好了，想好了吗？是纸礼物还是纸送的人？纸礼物啊，就纸收到的那个人。对，你想就想带走的啊。好，来，3、2、1。哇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等一下，竟然会有人想带走口琴？你想带走口琴？你为什么要想带走口琴？小猫，我蛮喜欢的耶。尽管指着我的那个好吗？我有票好吗？你觉得那个比我强？肯定啊，没有，我也觉得这个比较比较好啊。真的是你好意思笑我，真是。小八赢了，小八三票，谢谢大勇，别人都是两票。OK， 我们来选一个最差的吧。我觉得刚刚没有票的。没有得到任何票。刚刚没有被人指的人，请站起来。无人机，好丢人啊！你们几个娃娃机，娃娃机，我们代表的是几位啊？一二三四，大家看好了，手上是纸还是什么？就是举号码啊。好吧，来，三二一，好，一的举手。哇，一中了！你有瑞普的，我也是很好啊，很好玩啊。你有五个，这是一，医生主人。瑞普。好像一是唐老师送的最差的，我运气很好啊。被评为最不想要的礼物是什么心情？我非常荣幸今天得到这个提名，并且最终获得了这个奖。当出现四个提名的竞赛者的时候，我其实很紧张，我非常担心我得不到这个最终奖，因为其他也很烂。但是呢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评委就觉得我的这中奖，感谢了，感谢，感谢什么？你要不要跟你的得奖作品合影啊？不要。我觉得我刚刚就是交换礼物的时候拍的素材应该都不能用。因为太乱了，知道吗？就哇，咦，就是叫，就是，然后而且达达也不知道一直在拍什么，一直在转，对，不知道达达在拍什么，完错了，拜拜。我也该叫错了。对，所以我现在就是跟他秀一下，我搜到的是白桃煎茶，跟一个，它并不是煮茶的茶杯，我觉得应该就是一个马克杯，挺好的。然后还有。我们例行的圣诞节拍立得大会，我的杯子大家一开始很嫌弃，但是后面发现它是牌子货之后又非常的喜欢的杯子也送给林姐了，因为她很辛苦了，她是双胞胎的妈妈，她需要更好的可尔必斯。我现在很像可尔必斯的广告。然后也祝大家新的一年可以恭喜发财，平平安安，身体健康，拜拜。艾姐跟他说拜拜，拜拜。金光跟他说拜拜。哎呀。